谢谢你收听童儿，希望今天的故事你能喜欢。如果喜欢童儿的声音，就给童儿一个订阅和点赞吧。我叫刘震，我老婆叫王艳。王艳出差1个月了，我很想她，特别是晚上熬不住的时候，就给她打电话。可时间久了，却并不解渴，无奈之下，只好自行解决。可即便这样，也比不了真人来的舒坦。王艳又不在家，特别郁闷的时候，我就会打来苍老师的观摩一下，借此解决一下郁闷的心情。那天晚上，我刚喝完酒回来，来到房间，那种孤独的感觉扑面而来。刚打开电影看了不到2分钟，隐隐约约地听到了敲门声。这大半夜的水啊，本来心情就郁闷，现在又被打搅，真想开门骂一顿。关上电脑，把门打开，一看是对面的女邻居。邻居叫杨雪，听说还是单身，人长得特别风韵。今天一看，果不其然，穿着一身旗袍，身材被衬托得玲珑有致，特别是一双雪白的大腿。寂寞很久的我，看了之后，整个身子热火朝天的，还不断地往嘴里吞了吞口水。我家的热水器开关坏了，能不能帮我换一下？杨雪的声音很甜，甜的我无法拒绝。可转眼又一想，这大半夜的，一男一女独处一室，万一我忍不住怎么办？而且他穿的又特别诱人。我连忙说道：“你来找哥就对了，哥就是干维修工作的。”不知道为什么，杨雪叫我帮忙的时候，我特别的激动。也许是在家一个人憋坏了，回屋拿去出工具，就跟着杨雪到了她家。刚一进门，就看到杨雪竟然把门从里面锁上了，这不禁叫我浮想联翩。在浴池那，我找好那个坏了的开关按钮，又找到一个新的。就在我蹲在地上换按钮的时候，就感觉到杨雪用她的膝盖贴在我的后背上，而且还轻轻地摸索着。这种感觉刺激着我的神经，令我整个身子颤抖起来。特别是她身上散发出来的那种淡淡的体香，几乎令我沉醉，比我妻子王艳似乎更多了一份清雅。王艳的身上那是浓烈的香，而杨雪则是清香，这种香味更令我觉着好闻。一边吮吸着杨雪的体香，一边拧着螺丝，终于修好了。杨雪试试了，没什么问题了，连忙说道：“哥，真的谢谢你了。”他说着一下子扑进了我的怀里。你是个好人，妹子，以后有什么活敲我的门就行，咱都是邻居，相互帮忙，应该的。那谢谢你了吧。回来的时候，我身体上还散发着杨雪的体香，闻了闻，果然好香。就连睡觉的时候，脑海里还是杨雪的身影。晚上做梦的时候，竟然梦见了杨雪，她穿着一身旗袍，敲响了我家的门。打开门的一瞬间，她扑进了我的怀里，然后我抱着她来到我的房间里。正当我俩火热的时候，妻子突然出差回来了，吓得我一下子惊醒了过来。看了看时间，凌晨3点，好在只是一个梦，不然还真的被抓到了。擦了擦脸上的汗水，准备放下手机继续睡的时候，手机上闪了一下，我一看是一条消息，打开看了看，是个女人的头像加的我。这大半夜的水啊，不过我还是添加了好友。是我是杨雪。知道是杨雪后，我有点吃惊，还有点惊喜。这都几点了，她还没睡吗？杨雪啊，这么晚了还没睡吗？你是怎么知道我手机号的？我随口问了一句。虽然我和杨雪是邻居，但之前是不认识的，而且我们两家几乎没什么联系。我还是个妻管严，妻子在家的时候，我几乎都不敢和别的女人说话。你来我家帮忙的时候，工具箱上写着你的手机号呢，我记下来了，所以就加上了。听了他的话，我才知道是这个样子。可是大半夜的加我有什么事情吗？杨雪，你叫我有什么事吗？我又问了一句。你自己一个人寂寞吗？我知道嫂子出差了，才敢和你聊聊的。我肯定寂寞啊，都1个月了，没碰过女人。听到杨雪这么问我，我还真的有些想。就在睡着的时候，做梦都梦到她了。我话还没说完，杨雪又说道：“哥，你要是寂寞了，就来吧，我给你留着门呢。”
我感到特别的忧郁。我们是邻居啊，要是这事被人发现了，那还了得。妹子，虽然我也想，但我不能做对不起你嫂子的事情。如果没什么事情，那就睡吧。放下手机，脑海里杨雪的影子不断的翻转着，总是挥之不去，一直到了第二天，脑子一片昏沉，真的是被杨雪害惨了。刚刚吃过早饭，手机响了起来，我以为是妻子王艳打过来的，拿起手机一看是孙强。孙强是我同学，我俩经常联系。喂，刘震啊，今晚我组织一个聚会，来不来参加一下？听到是同学组织的活动，我当然要参加了，而且这几天无所事事，还特别的郁闷，正要可以放松一下心情。晚上，我收拾打扮了一下，就到了孙强的别墅里面。走进去一看，果然看到了好多人，只是这些人好多不太熟悉。孙强看到我笑了笑，刘震，快来快来。可是在这些人中，我竟然发现了杨雪也在。杨雪和孙强认识，他看到我之后朝我笑了笑，没想到你也来了。是啊，刚刚我看到杨雪的时候，还想问他呢，没想到他先和我说起话来了。吃过饭之后，大家都到了别墅的外面，音乐响起来后，大家都开始跳起舞来了。看到一男一女的搂搂抱抱，我都有些羡慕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看到两个男人走到杨雪身边，伸手拉着她的手腕，就要邀请她跳舞。而此时的杨雪一脸嫌弃的样子，你们放开，我不想和你们跳。可那两个人不依不饶，美女，不跳那就是浪费了，来吧，哥哥有钱。而且一个人还朝杨雪身上靠去，吓得杨雪啊的一声尖叫了起来，同时她把目光投向了我，我知道她在寻求我的帮助。起来后，我直接来到了他们跟前，哥们，人家没有跳舞的意思，就不要强求了吧。喂，我劝你少管闲事。这俩人说着就要和我动手，可是他们哪里是我的对手啊？知道我手上的气力这么大，乖乖的逃走了。这孙强都交的什么朋友啊？一个个的吊儿郎当的。谢谢你。杨雪一下子扑在了我的怀里，刚刚她受到了惊吓，所以我并没有把她从怀里推开。可杨雪抱着我越来越近，而此时的我被杨雪的体香熏得神魂颠倒，身体渐渐的有了反应。不好，这是在孙强的活动现场，我可不能这么做。我想你。杨雪在我耳边轻轻地说道。此时，我感到杨雪口吐芬芳，那一股股温湿的气息在我耳边刺激着，差点我就控制不住自己，连忙一下子把她推开了。杨雪，不如我们跳个舞吧？杨雪笑道。好啊，我正有此意哦。一段舞蹈下来，我被杨雪折磨得浑身冒热汗，早知道就不和她一块跳了。很快的活动结束了。孙强一个个的把人送走，而我是开车过来的。杨雪和我又是邻居，所以我走的时候就带着杨雪一起。她坐在副驾驶上，身上穿的白色裙子时不时的还往上提了提，修长的大腿展现在我眼前。开车的时候有点不专心，差点走错道，而且还不住的吞了几口口水。终于从车上下来，到家之后，我正要打开门走进去，却突然间感到背后一团肉圆。我也是一个人，晚上我怕，来陪陪我吧。是杨雪，她从身后抱住了我。此时的我刚刚因为喝了一点酒，此时还是有些兴奋的。在孙强的那个别墅里，我和杨雪在一起跳舞的时候，就被杨雪折磨得不成样子，那股泻火还没有消失。而此时，杨雪就在我身边，而且还紧紧地贴着我。我想你了。在杨雪语言的挑逗下，我再也没有控制自己，跟着杨雪来到她的房间。客厅里，杨雪又起了一瓶红酒，刚刚我们还没有喝得尽兴，来接着喝点。没有菜，杨雪就整了几根火腿。看着她吃着火腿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到这一幕好像特别熟悉，这个画面我似乎在哪里见过。一瓶红酒下去之后，我整个人朦胧胧的，脑子也混沌一片。杨雪，时间不早了，我该回去了。刚一站起来，脑子发昏。你喝醉了，我送送你。我以为杨雪真的要送我回家，
可他牵着我的手朝他房间内走去，一走到房间，他猛地抱住了我，今晚就别走了，留下来陪陪雪雪吧。而此时的我早就按捺不住了，一把抱住杨雪，两个人在床上第一次做了苟且之事。醒来的时候，我一看上午8点了，而此时杨雪还趴在我怀里睡着，赶紧起来了，悄悄地离开杨雪家。当我回到家里的时候，却看到妻子王艳已经出差回来了。看到她的时候，我大吃一惊，没想到她会来得这么快。王艳看到我后，愣了一下，刘震，昨晚你去哪里了？老婆，昨晚喝酒去了，在朋友家里睡着了。你要是不信的话，可以给我那个朋友打个电话。我拿出手机，找出孙强的手机号。妻子王艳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接过了手机，然后拨打了孙强的手机号。而此时，我的心还是悬着的。当听到孙强说完话之后，才放心下来。我从心里对孙强竖起了大拇指，果然还是孙强了解我。打完电话之后，妻子王艳就坐在了我身边。老公，这1个月了，是不是想我了？看到王艳这么热情的样子，我有点汗颜。就在昨天，我和杨雪已经真实的来了2次了，现在腿还有些发抖。如果再来1次的话，我怕自己坚持不下来，并且我还是一个特别关心自己健康的人。老婆，等晚上吧，你做好饭了吗？我都饿坏了。王艳嘿嘿一笑，那好，我们就等晚上。吃完饭之后，王艳说要去公司准备把出差的事情汇报一下，而我则是开车就到了孙强家里。我要感谢他。见到孙强之后，我拉他到外面喝了一顿，为了表示感谢，这次是我请他喝的。孙强笑了笑对我说道，刘震，以后再有这事的话，第一个给我打电话，毕竟男人的事情，男人之间好处理。回来之后，路过杨雪门口的时候，总想着能够碰见她。奇怪的是，这1天了我都没听到过杨雪开门的动静，在门口站了好大一会，还没能等到她出来。算了，还是先回去吧。当天晚上，妻子王艳下班回来，而我勉强的和她凑合了1次。第2天一早，她匆匆忙忙的说是又有出差，说之前的那个项目稍微有点小问题。王艳出差后，我接了一个活，急匆匆的出去了，很快的把活干完了。就在我刚刚回到家，准备开门的时候，就听到身后有人叫我，我家的水管堵了，是杨雪的声音。这么多天没见到她了，还真的有些想她。我强压住激动的心，转身过来，看到此时的杨雪，全身充满着诱惑，那双雪白的大腿比之前更加的妖娆了。看到此时的她，我心脏砰砰直跳，快来帮帮忙啊！好的，好的，我连忙转过身去。杨雪关上门之后，一下子从后面抱住了我。这几天我不敢给你发消息、打电话，我怕被嫂子发现。听了杨雪这话，我特别的激动，没想到她还处处为我着想。杨雪，这些天委屈你了。说着，我转过身来，两个人又温存了一番。而今天，我主动留在了杨雪这里。第2天一早，我趁着杨雪还在睡觉，便悄悄地离开了。回到家后，心里才稍稍的安心。妻子王静梅在的这段时间里，我似乎变得更加的疯狂。每天晚上我都回杨雪那里过夜，而且还乐此不疲。那天白天我在家闲着没事，而妻子王艳还没来。杨雪的门外敲了好几下门，还没回应。我就在想着，杨雪平常的时候不都在家的吗？今天这是怎么了？奇怪，人去了哪里？在她门口等了10来分钟的时间，没人，转身便朝楼下走去。刚走到1楼的时候，突然听到楼梯口处有人在打电话，而且听声音，那就是杨雪的声音。她这是在给谁打电话呢？仔细一听，是一个男的，而且声音我还非常的熟悉。孙强，不错，就是他。孙强和杨雪认识，我知道的，但是他俩的谈话内容让我有些怀疑。孙强，杨雪，你俩的视频赶快发给我。孙强说的视频是谁俩的视频？我听了有些疑惑。强哥，你放心，视频的是马上，不过你挣了钱可要分给我一些，上一次还差2万呢。
听了他们的对话，我更加的疑惑了，这什么意思啊？还涉及到金钱的交易。后面他俩的谈话声音越来越小，我根本听不到他们在谈什么了，便悄悄地退了出来，躺在床上。我想了整整一夜，总觉着他们两个在密谋什么，可我就是不能确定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正在睡得朦朦胧胧的时候，听到有人在敲门，难道是杨雪在敲我家的门吗？连忙起床开门，一看竟是我妻子王艳出差回来了。看到她的时候，我先是一愣，随即便反应了过来，老婆，出差回来了。我笑嘻嘻地说道。王艳脸上看不出任何的表情，看到我的时候一句话也没说，而是拉着行李箱走了进来。走进客厅里，王艳把行李箱放下，淡淡的说道，刘震，我不在的这段时间，你都干了些什么？听到王艳这话，我似乎觉着她话里有话，她什么意思啊？以前的时候也不是这种口气啊。老婆，你不在的时候，我什么也没干啊，有活的时候我就出去接活，没活的时候就待在家里闲着，没干什么啊。我这话刚说完，王艳淡淡的一笑，刘震，你说的这话可是真的？那是当然了，这还能有假？这话我刚说完，他就呵呵一笑，刘震，我给了你机会，可你呢，却不知道珍惜，那我也不绕圈子了。他说着打开手机给我看了一个视频，视频里是我和杨雪的动画。刘震，告诉我这是什么？看了这个视频，我一下子倒在了地上。王艳，听我说，这不是真的，这不是真的。可我的话，王艳并没有听进去。刘震，这个时候了，你还不能承认吗？那好啊，我们就法院见。刘震，我们离婚吧，你婚内出轨在先，净身出户吧。听了王艳的话，我傻眼了，净身出户，这可要了我的命了。而且当初买房子的时候，我可是付了一大部分钱，可以说我这几年来所挣的钱都用来买房子了。现在他竟然要把我赶出去，够狠啊！王艳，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错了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可我无论怎么苦苦哀求，却得不到王艳的一丝原谅。最终王艳走了，走之前留给我一句话，刘震，给你3天思考的时间，如果不净身出户的话，那我们就法院见吧。还有你这个视频，我会发的到处都是，你的朋友、你的父母、你的同事将会看到，到时候我看你还敢不敢出门。王艳走了，此时的我懊悔不已。渐渐的，我一下子想起来了很多事情。王艳她怎么会有我的视频呢？这个视频从哪里得到的？如果是从杨雪那里得到的，难道杨雪不怕自己的名誉受损吗？想通了这一点，我敲响了杨雪家的门，可是好久之后还没听到回应。怪了，我妻子王艳出差回来，她就不见了，真的是有些怪异。我拿起手机给杨雪打电话，可是无论我拨打多少次，那边总是不接听。还有3天的时间，如果不能找杨雪问清楚怎么回事的时候，我就有可能面临被妻子王艳起诉的危险。不行，我要尽快的找到杨雪。想到杨雪，我突然想到了那天他和孙强打的那张电话的内容，虽然最后我有些听不清，但我似乎感觉到和我有点关系。拿起手机给孙强打了过去，没想到这小子竟然接听了。喂，刘震，什么事啊？孙强问我。孙强，我家里出了点小问题，我问你几个问题，你要如实回答我。我用严肃的口吻说道。孙强呵呵一笑，刘震，还有什么问题？你尽管问吧，我知道的都说给你听。孙强，你和杨雪什么关系？我问了这句话之后，孙强稍微停顿了一下，然后才说道，就是普通的朋友关系啊。这句话就让我产生了怀疑，普通的朋友关系，哈哈，我觉着不是。如果真的是普通朋友关系的话，为什么杨雪和他打电话的时候说的话那么神秘，而且还不想别人知道呢？孙强一定在瞒着我什么。我笑了2声，孙强，说实话吧。我这话刚说完，突然听到2声咳嗽的声音，这声音似乎还很熟悉。孙强，你身边是谁？我感觉到这咳嗽的声音是我妻子王艳。王艳嫁给我的时候肺弱，而且有时候还会咳嗽。
他的声音我最熟悉不过了，毕竟夫妻这么多年了。孙强，你旁边的是谁？刘震，你不要大惊小怪的，就是我一个朋友而已。朋友，我冷笑2声，还真的把我当成傻子看了。孙强，告诉我吧，我或许猜到了什么。那边又停顿了一会，终于孙强开口了。刘震，刚刚咳嗽的是王艳，果然是他。他怎么和孙强搞在了一起呢？你和他什么关系？我继续问孙强。孙强冷冷一笑，什么关系？自己想去吧。倒是你刘震，自身都难保了，想想自己以后的路怎么走吧。听了孙强的话，我沉默了好久。孙强他怎么会和我妻子王艳在一起了？而且看样子还不像刚认识的，应该认识很久了。挂了电话之后，我似乎一下子明白过来了。妻子王艳之所以要和我分手，肯定是谋划了很久了，要不然王艳也不会这么的对我下狠心。离开我后，马上投进了孙强的怀抱。王艳她叫我净身出户，可当初买的这套房子已经飙升了几10倍，已经不是当初的价格可比拟的。而王艳是铁了心的想要我这套房子。晚上就在我躺下刚要睡觉的时候，门铃响了起来。透过门的猫眼，我看到外面有个风衣、戴着帽子、蒙着面的人。这人谁啊？还看不到脸，这大半夜的敲响我家的门是为了什么？你是谁？我问了一句。是我，杨雪。杨雪，这2天我一直在找她都没找到，没想到现在却跑来了。我连忙打开门，杨雪刚走进来就一下子扑倒在我怀里。我对不起你，我真的对不起你。杨雪到底发什么了？到今天我还对整个事情有些迷惑，不知不觉间就要被王艳从家里赶了出去。而且杨雪的装束非常的奇怪，把自己包裹得非常严实，就像怕别人认出来她似的。我把一切都告诉你。你和王艳离婚了，会和我在一起吗？听了杨雪的话，我一下子愣住了，不知道如何回答，总感觉这事有些太快，我这还没离婚呢，杨雪就自动找上门来了。杨雪，那你给我说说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哥，其实这件事说简单也很简单，我虽然住在你对面，但是房子是孙强给我租的，孙强给他租的，这么长时间了，我还以为是杨雪买的呢。杨雪又告诉我，孙强给他租房子，完全是为了对付我，因为我这房子位置在市中心，而且孙强还是我同学，所以我会对他放心戒备的心理。有几次杨雪都是故意接近我，可我因为平常怕老婆，所以就一直和杨雪保持着距离。后来孙强想到了一个办法，那就是让我妻子王艳出差。以前的时候，王艳那里出差过，所以她要出差的时候，我还有些疑惑，原来她出差的目的是为了给杨雪制造和我单独见面的机会。终于那次，王艳出差了1个月，我给她打电话叫我赶快回来，可她一拖再拖，那是因为我和杨雪还没发生关系。就在我和杨雪发生关系的第2天，王艳就回来了，而且她早就知道我和杨雪搞上了，还故意打电话询问孙强。其实这一切都是他和孙强设计好的，当时并没有揭穿我，那是因为他们还没准备好，杨雪的那个视频还没到他的手里。那次杨雪和孙强打电话，就是因为在讨论视频价格的问题，虽然被我听到了一些，但我还不知道什么意思。而这次杨雪之所以深更半夜来找我，其实是为了向我坦白的。杨雪说她已经爱上我了，在等我一个答复。我告诉杨雪，这次事件之后我一定会娶她的。当晚我和杨雪又温存了很久，早上的时候，杨雪又给我讲了她的故事。她和孙强2个人用这种套路骗人钱财，其实不止一次了。孙强的那个别墅也都是通过这种手法骗钱买的。我怎么说孙强这么有钱，而且还不用上班，原来赚钱有门路啊，而且还善于抓住人的心理。当时孙强知道我和杨雪还没发生关系，他便又生一计，故意举办一个活动，然后设计杨雪在活动上受到骚扰。当时我看到杨雪受到骚扰的时候，曾想着找孙强解决，可我找遍了每个角落，怎么也找不到孙强，原来他躲了起来。之后
我和杨雪的感情慢慢的升华起来。再然后，我送杨雪回家的时候，也就是那晚，我和杨雪发生了不可思议的关系。这一切的套路都是孙强设计的，目的就是为了抓住我出轨的证据，然后把视频给王艳。王艳拿着视频逼我离婚，使我净身出户，而我妻子王艳早就和孙强勾搭在了一起。听杨雪说，王艳和孙强还是初中时期的恋人，怪不得啊，原来是这样啊。以前我一直以为王艳是个温柔可人的女人，我从来没有惹她不高兴过，并不是我怕她，我觉着既然我娶了她，那就好好的对待她。可是我错了，我看错了王艳，她不值得我这么的对待她。接下来你准备怎么办？我笑了笑对杨雪说道，我报警，像他们这样的犯罪分子，骗了一家又一家的，早就应该得到惩罚了。下午我给王艳打电话，告诉她我考虑好了，要净身出户，而且我还告诉王艳叫她来家里，我等着签字。可王艳听到我这么说，又提出了新的条件，刘震啊，家里我就不去了，直接来银行门口吧。听到王艳这话，我明白了，她这是让我签字之后，直接把房子抵押给银行，然后套现跑人，真的是高明的一招。不过王艳可能想错了，虽然之前我可能要上当，但这次肯定不会了。就在我打电话报警的时候，警察叔叔告诉了我各种可能性，其中就包括王艳说的这一点。下午我打扮了一下，为了杨雪的安全，我把她安排到了警察局。到了银行门口，我给王艳打了个电话，好久之后就感到背后有人拍了我一下，回头一看是王艳，她打扮的几乎我都认不出来了。把这份文件签了，赶快，不然的话，那个视频我会发的到处都是。如果你按照我说的去做，我会删除这个视频的。很快的，我把字签好。王艳，快把视频删除了吧。好，现在还不行，等我离开的时候，我便删除。王艳拿着协议走了，可还没走出一步，便被迎面而来的警察抓住了。随后王艳交代了孙强的下落，两个主谋以及一众犯罪分子终于落网了，我也松了一口气。那天我特意去警察局看了王艳一眼，毕竟多年的夫妻了，我想听她几句心里话。王艳说对不起我，孙强是她的初恋，她一直爱着孙强。听了她的话，我彻底的无语了。为了她的初恋竟然伤害了她的丈夫，这个女人我将永远也不会再见她一次了。也希望她在监狱里能想明白，不管因为什么，也不要背叛自己的丈夫。随后没多久，我和舅杨雪举行了婚礼，而且我还卖掉了这个房子，离开了这种城市。之前所发生的一切就当做人生的一场会议吧。